这2个小伙正在泳池里快乐的游泳，而他们的屋顶有一条2合1水滑梯，玩累了还可以到里面休息。建造这样一栋泰式滑梯别也只需朴素的材料，咱们跟着镜头一探究竟。兄弟俩一大早就扛着祖传小铁铲，来到野外，一路寻寻觅觅，正常挑了一片空地，撸起祖传的小铁铲就开干。一会功夫就将地上的杂草清理干净，接着兄弟俩分工开干，大哥负责留在原地继续挖地基坑，小弟负责来回搬运木材。经过炎热阳光一番烘烤后，很快俩兄弟各自完成了自己手里的活。接下来他们把木桩一根根均匀插进地基坑里，再把刚挖出来的泥土回填固定。主梁的初步结构搭建完成后，两兄弟取来30米长的木桩横加在主梁上，再用藤条进行360度蝴蝶结捆绑固定，另一边的支架也如法炮制。兄弟俩使用同样的方法完成余下的支架，接着开始搭建2楼的支架。他们一上一下将木材一根根运到2楼的支架上，随后把木材一根根横架起来，依旧使用藤条360度蝴蝶结捆绑固定。屋顶的结构支架搭建采用的是半侧斜坡形，遇到雨水时会自然分流排水。屋顶中间部位再搭一个长方形的支架。房子的结构框架全部完成后，接下来兄弟俩在别墅的右边挖几个地基坑，再取来木桩一根根插进去，然后用长短相距的木棒交叉捆绑在木桩中间，随后取来长木棒横架在木桩上，接着他们又在支架上铺满一层木桩，再用藤条进行360度旋转蝴蝶结捆绑加固，像这样一根接着一根拼接起来，再用藤条将一根根木棍捆绑固定，接着把多余的木桩裁剪掉，就这样滑梯支架就搭建好了。这俩兄弟竟然不用一砖一瓦就搭建一栋这么好看的泰式滑梯小别墅，他们花了10几个小时搭建好了别墅跟滑梯的支架。接下来他们又在别墅的左边搭一个楼梯。别墅跟滑梯搭建完工后，兄弟俩扛着祖传的铁铲往竹林走去，不一会功夫就扛回来2捆处理过的竹片，接着将竹片横着捆绑在支架上，直到将整个1楼4周铺盖完后，接着他们用竹片给别墅搭建2个拱形门，紧接着将竹片全部运到2楼支架上，然后均匀铺满在2楼。为了更加牢固，兄弟俩用竹条跟藤条进行2次加固，随后再给4周也包裹一层竹墙。接下来他们将竹片裁剪成相同的长短，用来铺盖楼梯的每个台阶上，接着把楼梯的2侧也包裹一层，屋顶也如法炮制。兄弟俩蹲在屋顶上，用藤条将竹片一条条捆绑固定，像这样沿着滑梯隧道一直铺盖下去，每一条竹片都需要藤条的呵护，直到将整个滑梯完全铺盖为止。接着兄弟俩扛着祖传的小铁铲往后山走去，一眨眼功夫他们就扛回来2扇竹门，两人一人一边将自制的竹门安装上去，再使用藤条360度旋转蝴蝶结捆绑固定。接下来开始制作纯天然水泥，俩兄弟用小铁铲将地上的泥土捣松，再倒入一壶82年的山泉水，接着再加点稻草，用它48码小搅搅拌均匀，这就是纯天然草稀泥了。接下开始烂泥糊上墙，多年搬砖的经验总算派上用场，高一点的地方就爬在自制的楼梯上继续糊，大哥在上面糊，小弟在下面不停抛草稀泥，兄弟俩配合十分默契。接着小弟在屋顶的牌子上用泥土雕刻出荒野探花之家几个字母，很快他们就将整栋别墅跟滑梯糊抹透光滑溜的。这俩兄弟只花了1天的时间就搭建了一栋滑梯泳池小别墅。经过兄弟俩一番捣鼓过后，整栋别墅跟滑梯基本完工。接着哥俩拎着陶瓷往后山走去，不一会功夫他们就拎回来满满2陶罐染料。大哥先给门窗刷上绿色染料漆，小弟负责给所有墙壁刷一层白色漆。随着远镜头看整栋别墅显得那么高档气派，最后给屋顶的牌子也刷上绿色染料漆。全部完工后，接着兄弟俩又在滑梯跟别墅周围挖几10个地基坑，然后将削尖的木桩一根根插进地基坑里，再把挖出来的泥土回填固定。接着大哥又扛回来1捆竹片跟藤条，兄弟俩用竹片一条条折弯掐在木桩中间，在藤条进行360度旋转蝴蝶结捆绑固定，另一边也如法炮制。很快一个几10平方的泳池框架就搭建好了。紧接着大哥用铁铲不停给泳池加深，小弟负责把挖出来的泥土装进簸箕里，然后将簸箕里的泥土全部倒进泳池框架里。经过他们一番掏翔过后，一个几10米深的泳池就挖好了。紧接着用簸箕搬来大量混凝土倒进泳池里，然后再用混凝土给泳池全部糊上一层，等待晒干间隙，兄弟俩扛着祖传的陶瓷罐去河打水。一个小小陶瓷罐，他们一趟趟往泳池里灌水，也不知道兄弟跑多少趟才将泳池灌满。接下来开始享受美好时光，忙碌一天就为片刻享受，成功人士的生活也不过如此。一栋泰式风格的小别墅，另加一个私人滑梯泳池，你们学废了吗？好了，本期到此结束，喜欢的小伙伴点个小爱心支持一下，谢谢。